片哪去了？银行卡呢？给你了，里头啥也没有。哎呀，我呀，第一胎是个儿子，就合计让我媳妇儿给我来个二胎，来个姑娘，儿女双全，多好！我媳妇儿也争气，给我来个双胞胎，俩小子。自从有了这仨儿子，我就成三孙子了。不跟各位唠了，我得卖保险去了，挣钱不容易啊。哎呀，你说我这儿子多孝顺，刚放下电话不到一秒钟回来了。儿子。妈。你是我们的服务宗旨就是把顾客当爹妈，给他们一个幸福的家。妈，这是我名下。孩子真热情。保险公司小狗经理。那字儿念寻，我姓寻。哦，寻狗经理。哎，妈妈，还问找狗。妈，咦，妈能随便叫吗？你看我给你带啥了？不白来。看，百草益寿破壁灵芝包子粉。哎呀，护心脑嘎嘎好，好见面礼，好呀，好，有啥事儿进屋说。哎，叫大妈。行，大妈。哎呀，好呀，大妈。哎，这次来呀，没别的事儿、啊，向您推荐一款我们的保险产品。啊，这个保险呢是专门为老年人定制的，您呐活的年龄岁数越大越合适。你要是推销产品呢？那你就别费劲了。怎么呢？就大妈这体格你也看出来了，活不了那么大岁数。我这还有个意外死亡险，你研究一下呗。这孩子不是不是，刚夸完你。大妈我说走嘴了，我不想给你解决问题吗？你这是把我给解决了。我帮你忙，帮你忙。帮我忙？对呀。这大妈你怎么这动静呢？狗啊，我姓寻。寻狗啊，改不过来了。坐。哎哎哎，你刚才说要帮大妈？对呀。那大妈可得跟你好好唠唠。来吧。大妈这两天正闹心啊。您说。这不嘛，我儿子跟我儿媳妇儿，我就想让他俩给我要一个二胎，说啥也不要啊。你要是能说服他们，那你那堆保险丝大妈全买了。大妈、大妈我不是卖保险丝的，我卖保险的。不管什么险全买了。你这么说我就明白了，就是劝你儿子要个二胎呗。对呀，找对人了。你有经验？我仨儿子。大妈你别这么乐，我受不了，真的。你要是要我儿子要二胎，哎，那大妈可就不这么乐了。那你怎么乐呀？狗呢？狗？呀，跑那干啥去了？懒瘦香菇。啥意思？你吓死宝宝了。呀，这孩子，大妈这是笑又不咬你。过来过来。哎，大妈再嘱咐你两句。哎哎，一会儿我儿子回来呀、啊、你就好好劝劝他、啊、要二胎要二胎、啊、不过我儿子呀哪点都好，就一点。什么？虎。没事儿，就别像你那么乐就行。哎，不能不能不能。没事啊。那行，那行。回来了。好，二胎二胎。出来。妈，你咋才开门？你这老冷了。快进来，快进来，快进来！我给你介绍一下啊，这位是楼下。哎，我介绍。有点让我。谁呀、啊？我介绍一下，我是楼下新搬来的邻居。小狗。不是小狗，我姓寻。啊。寻嫂子。人家年轻有为，早早就有二胎了。一会儿你跟你狗哥好好交流交流。怎么的？你要二胎了？
教教我呗。这玩意儿咋教啊？我媳妇儿生的。你媳妇儿生的我还不知道吗？我是想问你呢，生二胎累不累啊？啊，那二胎呢肯定就比一个孩子要累，对不对？那累呀、啊、没关系，咱有保险呢。你看啊，这孩子从一岁开始咱上二，对，20年之后啊就会有收益。二胎，二胎二胎不累，二胎是幸福的事儿，俩孩子肯定幸福啊。你看过水浒没？看过呀。武大郎死的惨不惨呢？你看，这就是武大郎他妈有先见之明，给他要了一个二胎武松。你说要是没有武松给他哥报仇，武大郎死的是不更惨？对呀、啊。不对，妈，他说你孙子是武大郎。啊，你误会了。对，没听明白。妈听明白了，他那意思是说吧，就是想让你要个二胎，是，然后等我这大孙子长大之后呢，他就有个伴儿了。对，这有个伴儿之后呢，将来这西门庆啊就不敢欺负咱大孙子了。成功。还是武大郎吧。你咋举的例子呀？不是，我是说相互有个照应嘛。对对对呀、啊、这个、哎、相互有个照应、哎、这个世亲兄弟他不就得俩人吗？对，这没有老大有老二，没有老二有老三，没有老三有保险，对吧？你看看保险的啥？不是，我说这保险。对呀、啊、大哥你想想，你都要二胎了，对不对？你不能不上保险。你上保险以后，万一说孩子有个病有个灾儿的，你说孩子你有病你有病不是你理解错了。我说上保险有重要性，你说孩子有个发烧感冒，你们上完保险了，你得自然而然保险公司替你交医药费，你们就省这笔钱了。我是这意思。真累啊。对呀、啊、我跟你说、啊、哎，狗哥是吧，哎，我不是不想要这孩子，嗯，我要完谁带啊？你妈，我是植物人啊，啊，咋就没人给你带呢？我都等了你多长时间了？哎，妈，你好好照顾自己得了，别给我整那没用的。实在不行，那不还有你爸呢吗？拉倒吧，从小我爸带我，我能活着那就算我命大呀。你臭没钱样，咋的？你爸没把你养大呀？小时候，别人家的孩子都吃奶粉，我爸把淀粉当奶粉喂我一年，还问我为什么这么欠。为什么？我喝这东西就勾芡。你我干啥？你干啥？喝啥？微笑服。你说现在吧，这要孩子得花多少钱呢，是吧？咱有那钱，你和我爸去游游山玩玩水旅旅游多好。不好，我不旅游，我就要二胎，就要二胎。实在不行还有保险呢。们你咋又保险？不是，大妈，我真得说你两句，你那观念不行。大哥，咱是啥老爷们儿，不能没事就想着怎么省钱怎么攒钱，咱得想怎么挣钱，对不？对呀、啊，想挣钱不？想啊，过来，大哥，您看啊，这有一份意外死亡险，能赔100万，你给大妈上。对，说什么呢？大妈一死啊，咱就。哎，我说你这孩子，哎，不是，大妈，你都没意思，卖保险，妈，我让你过去，我二胎，哎，你这孩子。妈，你等会儿，我有点懵吧。你谁啊？我说了，我是你楼下邻居。楼下是车库，你住车位里啊？啊，大哥，你上车险呢？咱研究一下这车险的。我看明白了，你就是个卖保险的。卖保险的咋了？卖保险也生二胎了，比你强。妈啊，这回呀、啊、哎，我谁也不求了，我自己养。妈，你这么大岁数，你
你自己要啊？自己要。你看这高龄产妇生育险怎么研究？这回呀、啊，哎，我自己要。哎，我给你要个弟弟，我给我大孙子要个叔叔，我给你，这你要不着我？怎么要不着我？没有保险呢。大孙子实在要什么孩子？我让你要你也不要啊？咱们家不有孩子吗？你咋一点保险的？臭啥呢？老头子，爸，你怎么出来了？你们这么大动静，我能听不着吗？你不就是想二胎的事儿吗？对呀，他也不给我生啊。不生就不生呗。咋的？你给我生啊？我给你生那玩意儿那咋办？咱俩认他当个干儿子，解决了。哎呀，我同意了。大爷，您同意买这保险了？你看谁说我同意买保险？我没说买保险，我也没说买保险。